是航空双雄的奋力驿站，探讨航空公司如何在严峻的疫情下生存及能增加或改善的防疫措施。好，那今天要跟各位介绍的就是说为什么我们要研究这个主题。我们先把时间推回到2020年疫情刚爆发的时候，那时候台湾还是一个非常安全几乎没有确诊的国家，那我们国内的产业也没有受到疫情的打击，唯一受到打击的就是那种要跟国外往来的产业，像是航空业，我们飞机要飞到国外世界各地，但那时候国外就已经疫情大流行了，他们的生活他们的产业也都受到疫情的影响。好，那那时候台湾因为国外疫情严重嘛，航空业载的是什么？载的是人跟货。那那时候因为国外疫情严重，我们几乎没有人敢出国嘛，所以航空公司损失了大量的客源，也就是他们的收入，所以才是为什么航空公司会受影响的原因。好，所以我们今天因为航空公司最早受影响，所以我们要调查这个产业。那我们先对于台湾的两大航空巨头，长荣航空还有中华航空，他们进行疫情前后的营运状况分析，然后再来评估航空公司内外部的优劣势，然后了解疫情对于航空公司所造成的影响和他们的应对方法。除此之外，疫情发生之后，民众搭飞机的频率大幅减少，所以我们编制问卷来调查民众于疫情下为什么会害怕搭机的原因，并提供航空公司